就对啊，八字内底禄神，我要安怎录？要安怎录？是用录影记录啊，是用禄神这种的录，伊的禄神，我的坐日禄神各分，这是八字上风水上，咱会使用一下哈，嘛是会使一吼。比如讲，你的日元先第一点，一定要知影你的名，你的八字你的名，你的名是属啥物岁？甲伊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啥物岁？日元哈，日元是地位就对啊。比如讲，正年月你生这日元是戊的话，伊的禄位伫己，四位己位的话就对啊，辛顺之就对啊。本身就是伫东南边吼，我这是风水上无毋对，佫是包括，迄是八字内底包括风水吼。这东南边顺的话吼是伫东南方，东南方的话本身八字内底东南方第一点，东南方是上木，吼，东南方你的八字内底喜用神，你的喜用神若是的话就对啊，哦，是点就对啊。爱喜木，若是喜木火要较好，因为资源底本身就是总鼎火。是的话，你的喜用神，八字内底你若欠火的话，即声加着即个时爱有法，你着流年，不管是流年还是大运吼，流年是一当尔，像今年癸己年，癸巳年，今年癸巳年就对啊，102年癸巳年，吼，你本身若爱火的话就对啦，爱火爱水的话，对于本身来讲就对。财拢会入来吼，啊，佮看阮的合法，本身啊，佮看你的合法吼，本身就是安尼吼。你今日就对啊，第一点先查出你的日元，你的日元是啥？甲伊丙丁戊己庚辛壬癸是啥物货？哦，本身就对啊啦。哦，这就较好掠出来。哦，啊，禄神的话，不管啥物货，禄神你伫年条的话，我有分下伫年条算作步入，啊啦话就对啊，禄神伫月条渐入，我有分吼。这若伫年条的话。但是年条内底就对啊，本身内底写一个简称，这叫部落，哦，部落。啊，你若伫月条叫做渐入，渐入吼。日条叫专录，专入吼。哦，你若伫日个就对啊，叫专入吼。啊，若伫时个话，叫做归入，毋是归落去先加哈，归入哈。哦，来等，归入，哦，归介入，哦，这本身就对啊，年月日时就对啊，哦，这就对啊，看着，阮即摆看着，即摆就对讲吼，阮嘛是爱来个，你若伫年的话吼，你若伫年的就对啊，你八字内底你的禄，比如讲有，你若是本身就对啊，你的日元第一点，吼，比如讲你的即摆歌山遐好，歌山遐你的是啥？辛，你辛嘛，好。辛辛啊，是日日元啦，你的日元。辛啊。你的日元是辛嘛吼，辛你也无讲是有辛啊，无辛哦，辛。查出来，你的辛伫咧酉的话，不管年月日时，你只要若食的话，你若伫年，比如讲你是辛，你日元是辛对不对？你的禄在酉，你的禄在酉。有的话，你若年的话，年你内底你也是想家，不管就对啦吼，是毋是想家？你也是想家就对，本身就对啦。阮本身就讲吼，看若禄神若是你喜用神，你看是倒一条。你伫月里介入。你也本身就对啊，阮阁有，比如讲吼，你若伫年的就对啦，年的话就对啊，本身阮会来用来定讲禄神的吉凶。一般来讲，就是禄神，若是你的用神就对啦。这个禄若是用神，就是金，你爱金的本身第一点，生金的话，你爱啥物啊？你爱是弱命哈，身金弱命的哈。你爱是弱的话，西边酉较是你的喜用神哈。哦，禄神较是你的用神。伫四条，你若讲伫四条中，你若讲这是你的用神，你生金搁用，这是你的一级棒的。人讲讲。禄的话，这是属于力量最强的一级棒哈，一级，哦不，毋是这个级哈，有级的级，一级棒吼，一级棒的哈，一级棒的哈，吼，啊，若毋是你的喜用神就无准算啊哈，迄若是你的喜用神，一定是比如讲行地运大运了，一定是上无会发5当，
吼发高档，毋是发条发高档啊。你若讲大运有惊着，你的大运有惊着酉，吼，比如讲乙丁己辛癸，吼，这大运就对啊。乙酉、丁酉、己酉、辛酉、癸酉，好。那这若是你的喜用神，你敢知倒一条？倒一条上强？第一点就对。透天干的这条，你若是大运有是惊着辛酉的话就对啊，干支同气的话，因为酉的话内底中干中酉，不管啥物，其实我讲啥，你今日就不管啥物，你大运若是酉的话，本身你就透干啊，吼，你就透天干啊，透天干的话，可是你若是惊大运是拄好惊着辛酉的话，吼，惊着辛酉的话。我咧讲，即声就对啦，即声发毋是发五档尔。对啊，所以讲就对啊，你若有惊着阮上无爱发五档，吼，伫5年到10年，这10年是大运啦。啊，你若讲伫流年的话，吼，流年一档的话就对啦，流年一档有1年的财到，吼，比如讲，4条内底就对啊。你若本身确实有一点就对啊，你本身若讲吼，本身年若有见禄的话。即摆要讲的就是讲吼，你若伫年遮食，也是月日时，比如讲若坐落，免讲啥物货，迄就佫无共款啦哈。阮若坐落的话，有一点就是讲，这是你的喜用神，你8字内底拢无有，行着的话一定大发。啊，可是你8字内底若有的话，迄重叠就无好啊哈，重叠就了钱哦。你内底有有无？无。哦，无不要紧，啊，就是讲吼，你行着行到地呢，行到甲5甲1丙丁酉，行到丁酉年，103、04、05、06，100六年，来，我即摆甲你算下吼，即摆甲你算下就对啦。你辛金弱命就对啦，103甲51味丙辛1酉04。106年，行着乙酉年，乙酉年，你这是流年吼，流年乙酉年就对啦。你行着乙酉年就对啦，透干的话，这行着你的禄神，迄一档你着爱有钱啊哈，你着趁钱啊哈，知影吼？共款哈，你拢共款哈，不管啥物货就对啦，吼。日元内底加一饼顶5去加起来贵，看啥物货，看你是倒是用的，爱禄爱找着哈。禄神的话，你坐伫迄个。第一点就是爱你的喜用神，若毋是你的喜用神吼，就无共款啦哈。你若讲大运甲小运，本身就对啊。你若讲8字内底有酉，迄就较无吼，就8字内底若有酉，就无准算啊哈。你若讲你内底就对啦，你8字内底辛，你的酉，你的禄位，你的禄神是伫酉的话，年月日时拢无的话，大运。甲流年一行着就对啊，一定爱发哈，一定爱发。可以保你无的就对啊，保你无的。啊，你若讲4条若有酉的话，大运佫行着，迄叫做啥物货？我之前甲你讲过啊。你若讲不管是伫年月日时，不管倒时用就对啊，行着叫做啥？我之前甲你讲啊，袂记一啦吼，迄叫啥物货？福运。对，福运吼，福运啊吼，啊，迄种就无好熬，吼。所以讲就对啊，禄神上惊冲，吼，啊，可是毋惊空亡吼，空亡的话吼，话讲空亡你算起来就对啊，空亡的话，你若本身就对啊，空亡伫主午，伫主丑，吼，空亡伫主丑，你若先这你的禄位伫遮遮着，空亡伫主丑吼，空亡啊，迄无，你免写啦，因为即种空亡较无遐准着吼，空亡毋惊准。你若禄神惊冲吼，你行就对啊。你若上惊禄神，你个禄神是惊冲吼，惊冲是安那？你8字好，你若讲不管你是2月卯月，还是讲卯时生，哇，惊着酉的都甲你冲去，我惊冲哈，禄神惊冲哈，惊冲佮惊重叠哈。啊，你讲空亡的话，空亡迄免烦恼，空亡的话吼，你若禄的话，若冲的话，叫冲禄的话，有迄财运啦，你的财运啦是啥物货吼？会较无好着吼，较
所以讲就是啊，日元玉的话，日元玉的话，你若讲日元玉的话，有比肩禄神来救就是啊，比肩禄神是啥物话？你的比肩就是啥物话？比肩禄神是啥？心，还是惊？比肩禄，你有若是你的禄神就对啊，你的比肩的比肩禄神是啥？就是心啊嘛，知影吼？因为有的话，它的比肩，哦。有就对啊，有伊这若本身就对啊，本身就对啊，你也是属是你的禄神禄神就对啊，你打本身就对啊，爱比肩的禄神来救哈，啊甲搁应收就是讲啊，爱搁图，图来生金的话吼，图来生金的话，这财运会较好，会较绵延不断吼。所以讲就是啊，恁爱知影就是讲吼，第一点先找出你的日年月日时，阮八字内底年月日时。像明年第一点，来明年的话是甲午，甲午的话来啥物话？日元若是己的话，戊己的己的话，就对啊，明年行就落位啊吼。啊，伊若爱火，毋免讲啥物话，共款爱发吼。啊，你若无惊着，你家己本身就对啊，若毋是无爱火的话，就对啊。一般般啊，毋是便惊着落，吼，便惊着落，你就迄落啊吼，就好吼，毋是安尼吼。伊本身就对啊，阮的落的话，毋是以年为，人是用年来算，吼，来用年来算。可是这咱较重视用日哈，真正是用日哈。伊出生的日个天干的话落对吼，落对讲吼，你的大运吼，对你的四条内底大运甲流年就是啊吼，大运甲流年吼。所以讲就是啊，本身就对啊，第一点的落的话，阮会当。演变了，讲你知影名了后，就对啊，倒是当会发的话，搁伫风水上，风水上，风水上就讲我咧东南方这边遮，你会当甲你的落位咧，放保险箱，啥物货呢？你的保险箱还是啥？你的财库啥物货？那个是会当把你催旺吼。啊，遮恁有啥物毋知影无？问一下，问一下，这个论你的禄神吼，阮这个禄神的话吼，是安怎求的吼？话有另外一派是用啥物话呢？是用年的话，落开遐无强吼。年的话比较没那么强。